中国又单方面给9个发达国家送秋波了。这次的名单里有斯洛伐克、挪威、芬兰、丹麦等8个欧洲土豪国家，还有让小粉红破防的韩国。11月8日起，这些国家的公民来华旅游、经商，最长可待15天，统统免签。大家发现没有？这又是一次典型的热脸贴冷屁股。160多个国家给台湾免签，100多个国家给香港免签，但反过来看，给中国大陆免签的有几个？才可怜巴巴的10几个，这是什么概念？连非洲的一些小国都嫌弃中国人呢。更讽刺的是，那些天天被央视骂得狗血淋头的西方敌对势力，现在都成了中国追着送免签的对象。倒是那些所谓的铁杆盟友，比如俄罗斯啊、巴基斯坦啊、伊朗啊，一个都没进名单，这不是打自己的脸吗？再说说韩国这事儿，据央视财经报道，今年1月份赴中的韩国游客暴增了908%，张家界都快被韩国人包场了。但你看微博上的评论，棒子又来偷文化了，不要来污染中国的环境，韩国人素质特别差。这帮网民还真是不明白啊，人家韩国人来花钱也是帮你们 GDP 增长呢。而且说白了，这哪是真为了促进旅游啊，是为了方便那些早就把子女送到国外的权贵们。大家想啊，这些发达国家的免签，不就是让那些移民过去的2代3代们回国方便点吗？人家在国外拿着外国护照，每次回国探亲还要搞签证，多麻烦啊！韩国使馆都懵了，完全不知道中国为啥突然这么大方。有分析说，这是为了明年在韩国举办的 APEC 峰会铺路，希望老大能去参加中韩首脑会谈。我看啊，主要还是担心美国大选后韩美日联盟更紧密，所以赶紧撒把糖。更有趣的是，日本这次又被排除在外了，这下可让小粉红们纠结了。本来想骂韩国的，但一想到日本没进名单，又觉得挺解气。殊不知啊，当年抗日战争的时候，某些人不也是跟日本人穿一条裤子打国军吗？要是现在的日本还保持着军国主义，像朝鲜那样与世隔绝，说不定除了俄爹，还得多个日爹呢。从经济角度看，这波免签也是中国财政吃紧的信号。前3季度财政收入增长乏力，地方债务高企，不得不想方设法吸引外资。浙江师范大学的专家都说了，这是为了刺激年末年初的旅游需求。但说到底，在国内连个像样的高端服务都提供不了，外国人来了，也就是多吃2口中餐，能带来多少收入？说到政府缺钱，最近爆出的远洋捕捞丑闻可就更精彩了。这帮地方政府为了创收，愣是把公安机关变成了抢劫队。大家知道什么叫远洋捕捞吗？就是打着执法的旗号，跨省去抢别人的钱，比黑社会还黑啊！最近一份泄露的广东省情内参，可把这事儿给揭了个底朝天。仅仅在广州一个地方，2023年就有近1万家企业遭遇异地执法。这些外地公安来了，先查封再说，动不动就是几个亿。啧，这抢钱的手段，连土匪都自愧不如啊！给大家举个例子，河南焦作和商丘的公安，为了查办一个区区60万的案子，竟然调动了1600多名警力去广州办案。结果呢，直接冻结了人家一健康集团64个账户，冻结资金高达7.58亿，这倍数都快赶上高利贷了。人家企业本来准备上市，就这么被搞黄了，现在濒临破产。更绝的是，这种跨省抢劫已经到了什么程度？我可听说啊，现在连广州这个经济大省的首府，16个区里面也就黄埔和天河2个区能自己发得起工资，其他区都得靠别的区支援，你说惨不惨？这帮地方政府也是被逼得没办法了，财政收入跟不上支出，公务员工资都发不出来，税收上不去，企业又都奄奄一息，
那不就只能玩远洋捕捞这一套了吗？广东终于忍不住要反击了，省里发文要求外地公安想冻结广东企业的账户，必须先经省公安厅核准。这话说的已经够客气了，实际意思就是你们这些土匪给我适可而止。浙江那边也坐不住了，新湖集团被湖北一个县级法院判了个100亿罚没，这事闹得沸沸扬扬。杭州一个派出所直接在辖区贴告示，坚决反对非法入企办案。这意思已经很明显了，别以为你们打着执法的旗号就能来我地盘上撒野。义乌更狠，早在2020年就发了个办案提醒函，警告外地公安，你们要是敢过度执法、选择性执法，我们不但不支持，还要往上级部门报。这话说的都快赶上地方军阀时期了。说到底啊，现在这个情况就是各地财政都快撑不住了，上面又不给钱，怎么办？只能自己想办法。于是乎，你抢我的企业，我抢你的企业，大家都抢着抢着，就成了一锅粥。这不就应了那句老话吗？蒙古军队都不用打进来，我们自己内部就先打起来了。最讽刺的是，中央还在那儿喊着要保护民营企业规范涉企执法，但你看看，连发改委主任都说要坚决杜绝违规异地执法和趋利性执法，这话说了等于没说。为啥？因为不给地方钱，光靠说漂亮话有啥用？这让我想起一句话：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。中央说保护民企，地方就说我们在打击诈骗。中央说不许乱执法，地方就说这是依法办案。你说这戏演的还真是比连续剧都精彩。最后啊，我给各位老板提个醒，现在这个形势下，只要你企业还有点钱，随时都可能被惦记上，不是查你就是抓你，不是抓你就是查你的账。所以啊，该转移的赶紧转移，该跑的赶紧跑。等到被远洋捕捞盯上了，那可就真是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了。看到这儿，大家是不是觉得内地官老爷们这么跨省抢钱已经够离谱了？但是还没完，大家知道吗？这些省级政府打着反诈的旗号去远洋捕捞，中间还有一出自己人反击的好戏。河南这边振振有词，别扯那些没用的，我们打击的可都是打着健康旗号在互联网搞投资诈骗的企业，专门收割老头老太太的钱。你广州就因为人家是纳税大户，给你们修个广场就护上了，这不是蛇鼠一窝吗？广州一听这话就不乐意了，你少在这儿贼喊捉贼，你们这明明就是跨省抢劫，近万家企业被你们异地执法，动不动就几千万上亿的冻结，这是要干什么？撕拉人马准备造反吗？你看看，中国号称是个统一的国家，结果连个处理跨省案件的中央直属机构都没有。这不，疫情期间各省半夜组织车队抢口罩的戏码又重演了。表面上看着团结，实际上各省之间都是一亩三分地，各管各自的。上面想管这事儿，把纪委搞得跟古代六扇门似的，天天让人揣着小本本到处查。但有用吗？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，你能抓的都是少数，整个官场的风气都烂透了。河南这事儿说白了，也就是在国内耍耍威风，真让他们往国外整点事儿，那是有心无力。倒是欺负自己老乡挺来劲。一个河南老乡在孟庄镇打算投资1000万建厂，年租金也给了80万，结果就因为过路费没给够，死活办不下来证件。人家本来想生产食醋的，现在设备都落灰了。更魔幻的是，河南一边靠富士康撑着 GDP 和税收，一边还要发文章说你用苹果手机吗？想把老百姓都推向买国产的路上。为啥非得这么干？表面上说是防止金融网络诈骗，其实是因为苹果的通讯是点对点的，不走他们能监控的服务器。这不就暴露了问题吗？河南之前可是发生过村镇银行把储户的钱转走，然后直接把银行关门的地方。
现在又来这么一出，果然是苦练内功，把百姓管得死死的。看看现在这个乱象，企业不敢投资，银行不敢放贷，官员为了政绩不择手段，百姓的钱不是被骗就是被冻结。中央倒好，对这种情况是听之任之。前阵子还说要百花齐放解决发不出工资的问题，这不就给了地方远洋捕捞的口实吗？所以啊，在中国你要是想做实业，光埋头干活可不行，得在包间里跟领导们推心置腹，充分表达你的诚意。不然今天媒体帮你说句话，明天消防安监就来查你。还真不如早点学那些二代三代，换个身份当外商来投资。外商两个字虽然现在含金量不比当年，但总比当个二等公民强啊。这么说吧，现在的新中国不兴什么情怀，就3个字，要你钱。各地政府都快成了现代版的3年清知府，就等着这些洋们自己送上门呢。可怜那些还想着报效祖国的企业家，到头来怕是连本钱都保不住啊。